考虑看看短裤勒出来的印儿。现在还在，还没有下去。那个短裤它有点紧。没警告我哎，是不是月底了？这对我有点宽松啊。欢迎光辉岁月，我健身牌被整改了30秒，我都无语了。哒哒哒，郎君你来晚喽，晚了1秒钟啊！我刚跳完舞你就来了，欢迎奋斗七七。我不是天天经常穿吗？我以前也经常穿。谢谢锅巴，锅巴你慢一点啊！你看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太快了受不了，太快了有点受不了。心花怒放，出租汽车。哎呀，明知道，明知道，昨晚待一晚也没看你跳，不要急，马上就跳。谢谢锅巴哥哥的武器片。虽然说他没有那个警告，但是我们也不能下岗。借舞了，借舞了。那你借舞了，但是你不看别人看啊？你自己不看，不让别人看吗？是不是？
怎么又卡住了？真是。You woke up beside me, pain in your head, cup full of coffee and marble red. Right back to your old routine again. 那个短裤真的是哭的我腰上都是肉肉，然后我现在腰上还有一条印。谢刀哥的香吻，欢迎梦姑。谢谢哥哥，谢谢刀哥，刀哥你来这是时候呀，你我刚跳舞你就跑进来了，谢谢关注。刚看到就坐下了，就不让你看，有本事你点一个。你点一个舞啊，你好像还没在直播间你点个舞呢，你好像从来没在直播间点个舞哦，因为你每次来的时候刚好赶上人家跳舞，赶得早不如赶得巧，你每次都赶得很巧很巧。我去刀哥你真来啊，让我休息一下呀，你不让我休息一下吗？不用不用不用跳是吧？好的呢。刀哥说的对，不用跳。曲子我都没看到，我好久没有跳过那个稍微快一点的曲子了，特别嗨的那种，以前跳现在不怎么跳了。十二点的时候再跳吧，十二点再跳一个，好不容易今天穿了短裙对不对，还是跳一下吧。最后跳一个嗨一点的，你们好像没看到过我跳那种特别嗨的曲儿，风中的烟圈，看过的就是就你看过了。好吧，看过我们就不跳了，那好休息一下。